大家好，欢迎观看本期视频。重磅消息你知道吗？2026年3月31日，新加坡与泰国将正式启动一项具有里程碑意义的活动，叫做碳信用项目征集。听起来可能有点专业，但我要告诉你，这可是整个亚细安成员国之间第一个正式落实的碳信用合作执行协定。这个不仅仅是一次合作签约，它是亚细安在环保领域迈出的历史性一步，也是一次意义重大的绿色转型宣言。这意味着新加坡在应对气候变化的这条赛道上，不仅跑在了东南亚的最前头，还成功地把邻居变成了合伙人。通过这次与泰国的深度合作，新加坡成功突破了地理环境的束缚，开始在全亚洲范围内跨境借力。你可能想问，为什么这次新泰合作能成为亚细安的首例？为什么是新加坡推动了这个合作？更重要的是，碳信用合作到底有多大的价值？它的含金量到底在哪里呢？接着往下看，我们一起揭晓。要理解这次合作的意义，咱们得先看看两国的互补性。新加坡是亚洲最早实施碳税的国家之一，有着严谨的法律和成熟的金融体系，而泰国呢，拥有广阔的森林资源和巨大的可再生能源潜力。新加坡有钱有标准，泰国有用之不竭的绿色资源，两者的结合简直是天作之合。通过资助泰国的脱碳项目，比如红树林修复或者生物智能开发，新加坡可以获得珍贵的碳信用。这些碳信用可以用来抵消我们国内那些难以削减的碳排放。更重要的是，这次合作标志着双方在碳信用的计算、验证和转让上达成了高度的一致。这可不容易，因为这涉及到了复杂的跨境标准认定。新加坡通过这次实践，实际上是为未来整个亚细安范围内的区域碳交易市场树立了一个标准化的模板。我们用科技和制度，把看不见的碳排放变成了可以交易、可以量化的金融资产。如果你以为新加坡只盯着东南亚，那就太小看我们的布局了。新加坡正在构建一张极其紧密的全球减排网络。目前，我们已经和包括泰国、卢旺达、不丹、加纳在内的10个国家签署了执行协定，这意味着这些国家的碳信用已经拿到了进入新加坡碳税抵消系统的准考证。除此之外，我们还跟另外15个国家签署了谅解备忘录。最近连巴西也加入了这个阵营。新加坡甚至已经斥资7600万新元，提前预购了200多万公吨的碳信用。这种提前锁定的策略非常高明，它能有效规避未来全球碳价飙升的风险。新加坡正在用这种未雨绸缪的金融智慧，确保未来10到20年都有稳定的绿色资源供应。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新加坡国内脱碳的硬指标进度。在洁净能源车辆方面，新注册车辆中已经有 85% 是洁净能源车，普及速度惊人。我们的目标是到2040年全面淘汰内燃机。现在充电基础设施已经成规模了。在建筑绿化方面，我们目前的绿化率已经达到 66%， 正朝着 80% 的目标稳步迈进。更让人振奋的是太阳能的部署，我们已经上调了目标，准备实现相当于满足50万户家庭用电的产能。而且新加坡还在积极探讨生物甲烷氢能，甚至是核能的方案，为长期的能源安全做技术储备。单纯减排已经不够了，我们必须学会适应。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推出全国气候适应计划，重点加高海堤改善排水，应对海平面上升和极端高温。通过与泰国的这次合作，新加坡再次证明了我们不仅是一个金融中心，更正在成为亚洲碳信用的验证中心和交易港。我们利用严谨的监管体系，让每一份碳信用都真实可靠，让绿色的资本能够真正流向有意义的减排项目。对于企业来说，这是一次巨大的绿色商机。对于每一个新加坡人来说，这代表了国家正在用最前沿的手段守护我们的家园。这种兼顾环境与发展的智慧，就正是新加坡科技能走在最前面的原因。看完新泰碳信用合作的深度解析，
你认为对于普通家庭来说，未来最能感受到了绿色转型的变化会是什么？是满大街的电车，还是更清凉的城市建筑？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我们一起为狮城的绿色未来点赞。如果你喜欢这条视频，请为我们点赞、转发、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订阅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感谢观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